大丰内海。这柴头港错了，应该是烂头港，一个水加一个土，烂头港，盐水镇南港里的烂头港。柴头港应该是在学甲那边，柴头港应该是在学甲这边的。这个错了，这个字错了，应该水加土那个烂头港，地头港。在大丰铁线桥附近的是叫盐水镇的烂头港，水加土地头港，查字典叫地头港。柴头港是学甲那边的，那个是错了，真的发现错误了。点马靠是白河，点马靠是白河，电仔口是白河。然后盐水那个为了平定张炳事件哦，有一些官兵牺牲了，那个庙就在那个盐水牛溪五溪，盐水牛溪五溪那边哦，在南荣科技大学的西边那边有一座庙，像53将军庙，好像是叫53将军庙。